条刚才下雨了，然后它就开始漏水，我现在怎么办？我拿个桶接着它吗？又一单下大雨，冷气没有开都会漏水。这单有一点特别，因为它漏水方式不一样，漏水方式都会不一样。走，我带你们去看，到底是什么问题。我是专来 set 这种奇难杂症的。弟，怎么会漏水了？什么漏水方式？这个漏水是因为下大雨的时候，那个雨水太大，顺着这个水喉冲进来冷气，所以冷气没有开的时候呢，它都会漏水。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来，我告诉你们，是因为这个水喉，他们一瓶先直过，然后它有可能就是在上面的地方直接接去这个水管里面，然后雨量一多的话，它下的话它太过多吗？它会满吗？满然后就会顺着这条水喉导流进来你的冷气咯。就从你的冷气漏水进来，这个就是我讲的漏水方式不一样，你们没有想到嘞。现在我的解决方案呢，就是把原有的排水喉封掉，然后重新拉一条新的水喉，拉去这边外面，就已经 set 了，就这样简单。现在这个新的排水喉我们已经安装好了，这些洞我们钻的也已经补好了，这个也是新的排水喉，所以这一单冷气漏水问题已经 set。所以你们有什么奇难杂症不能 set 的 ，call 我。